十一题是有关于物质三态的叙述，何者错误？选项 A， 水可以用固态、液态、气态三项存在。这个我们知道，自然界里面就有固体的冰、液体的水跟气体的水蒸气，所以选项 A 呢是对的。我们说，我们了解到固态、液态、气态里面，气态是所谓的体积不固定，形状也不固定，所以呢，气体物质的体积跟形状都会随容器的改变而改变，所以 B 选项呢也是对的。那我们 C 是液态，我们说过，我们学了液态的东西叫做它的形状没有固定，可是体积是固定的，所以呢，他说水是液态，体积不固定而形状会改变，这个是错的，它应该是形状不固定呢，但是体积是固定的。那么固体我们也教了，叫做体积固定，形状也固定，所以它的体积跟形状都不会随容器的形状改变而改变，所以是对的。因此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一题的答案呢，我们选择应该是 C， 水是液态，体积不固定，但形状会随容器而改变，这个叙述呢是错的，错在这个体积不固定上面。这就是我们第十一题的答案。